湾最流行的波比和乌棍阿贝一起来跳舞，我们来看看。引领台湾流行的波比换人跳跳看。再来一首乌棍阿贝的招牌舞步。在台湾秘密集训一年，完全跟上流行，编了这支舞，就连台语也很厉害哦。我们之前拍《我和我兄弟》的呢，戏剧，然后也有学到一些台语，因为跟阿妈的对戏，陈淑芳阿姨，然后就会我记得一句是阿妈你国家笑脸呢，然后就一定有机会看到我怎么样怎么样这样子。哎，这一句我还蛮记得。快点贵呀，快点贵，贵呀。当然也吃遍了台湾各地的小吃美食，黑糖糕、臭豆腐都爱不释手，偏偏最怕猪血糕。猪血糕是对呀、啊，就是血和米，还蛮恶心的。但我刚刚吃，我觉得好吃，可能它有花生的关系吧。对，吃起来是 OK， 口感很 Q。出道不到两年，在马来西亚得奖无数，拥有一批死忠粉丝。台湾首张全新单曲顺利发行，也希望在台湾闯出一片成绩。台北这么大，暑假到了很。